我们进入到梁惠王下篇。庄豹见孟子，他看到了这个所谓的去看孟子的时候，他就讲：豹见于王，王与豹以好悦。我昨天或者今天去看到我的王，我的王告诉我，我很喜欢音乐，豹未有以对也。我当时不知道要怎么样回答我的王。王上位者，你爱好音乐是好事还好还是坏事？那所以他就问孟夫子，好乐何如？我的王好乐到底是百姓之福呢，还是对国家百姓不是一件好事？结果孟子讲，王之好乐甚，则其国其庶几乎。庶几的意思是一样，差不多。差不多怎样？差不多能够平治大治啊。王如果齐宣王如果真正的好乐的时候，这个齐国就可以大治了。齐国如果可以大治，国安他就可以平天下了嘛，对不对？那为什么能够一个上位者好乐可以带给国家富强安乐？那是你要回到上古时代，知道那个时候的乐的含义跟现在这个时代不一样，你对这一句话才不会有任何的疑问。读孟子就是你要考究这一段话它的时代背景，要不然现在大家都很喜欢音乐啊。你看如果开一个所谓的演唱会，哦，那个门票一抢而空，奇怪，也没有国家安定啊。原因在于哪里？过去的真正乐的定义跟现在不一样。那我们就回过头来，你到《礼记》上面去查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定义点，那个资料就补全了。你们补不全的，你们自己回去看《礼记》。乐它的演进的状态怎么来？它本来是辅助性，音乐本来跟宗教是画上等号，宗教要礼敬天地神明。过去的人他对于大自然的一切他都有一个敬畏之心，所以河有河神，树有树神，井有井伯，城墙还有城隍。城隍早期就是对于那个城市还有壕沟的一个称呼，他认为普天之下处处都有神明，这是以前的百姓对于不知的自然界的一种敬畏之心。因为有敬畏，所以希望跟神能够表达一个恭敬之心，维持一个良好的沟通管道，所以他们用音乐用舞蹈来愉悦神明，来歌颂神明。乐的兴起的原始背景是这样子，跟现在不一样啊，对不对？所以经过周公代代的延续下来，到了周公治理做乐的时候，我们讲礼这个区块，讲到礼又更复杂了，乐就变成了人在宗庙，宗庙就是上位者他要祭天地，或者在家庭里面你要祭祖，乡里邻里之间彼此互相一些社会活动的时候沟通的模式。在乡里面有所谓的庙会嘛，神明的节庆大肆铺张的一个什么一个庆祝。他乐就慢慢的成为一个从单纯的宗教上表达对神明的礼敬，然后变成人们生活当中人与人之间互相联系感情，维持人我关系和谐的一股很强大的安动的力量。所以以前的乐叫做雅乐。好，所以增进人与人之间的亲近感，然后化解因为礼而产生的对立和矛盾。礼的东西是尊卑有序的，礼是讲究阶级的，家里面长幼有序，职场上尊卑有序，然后在国里面它的位阶是分得很清楚。位阶一旦清楚的话，它会产生前后上下对立的一个冲突。各位前你们如果还记得中庸里面谈到那个祭祀的那一段，孔夫子讲得很清楚啊，你敬酒的时候从什么地方敬，那些都属于礼。那礼会造成了阶级之间所产生的尖锐的一个对立，
所以他用乐去柔和这个对立，让他能够在一个很轻松很平和的情况之下打破了阶级的藩篱，形成人我之间沟通里面没有任何障碍。所以乐的功能在于和这个字。所以当庄豹听到他的国王齐宣王讲好乐的时候，孟子会说，假如国王真的好乐，那齐国几乎就可以大致的原因就是在于乐的含义是和。国里面没有上下的对立，家里面没有前后的冲突，人只要一和，他万事都可以立于不败之地啊。这个是乐的一个兴起的一个背景，你了解这个背景，你就接着看为什么孟子他讲你好乐的时候国可以兴盛。所以有一天孟子有机会见于齐宣王，他就问齐宣王，王常与庄子以好乐好乐，这是念乐，你曾经跟庄豹讲你很喜欢音乐，这件事是对的吗？什么子、庄子、老子、孔子、孟子，子是春秋战国里面对人的一个尊称，所以不要把道家的庄子移进来，那就一文解义了。所以有这件事吗？齐宣王一听以为要开始说教了，要跟我说不可以好乐吗？所以王变乎色，马上脸色就变了，有一点不安了，就立刻解释，寡人非能好先王之乐也，只好世俗之乐耳。哎呀，我喜欢的音乐跟你喜欢的不一样啊。我们不是前人很喜欢声乐吗？坦白讲，我比较喜欢寡语，因为声乐我听不懂，意大利文听不懂，那寡语还有肢体语言，我就很喜欢。可是我要让我的孩子跟我一起欣赏寡语的时候，我叫过我的犬子、虎子犬女来听，他们两分钟就站起来讲一句话，一秒钟可以解决，他是为什么唱了十分钟他也不要，所以我爱的他也不爱。所以这个齐宣王立刻跟这个所谓的孟子讲，我喜欢的跟你喜欢的不一样啊。所以孟子就讲，王之好乐甚，则其庶几乎啊，不要恐慌了，王，你如果真的爱好音乐，齐国真的可以大治耶，而且也没有古乐跟今乐之别呀，今之乐有古之乐也，立乐的基础一样嘛，都在于人和为贵嘛，对不对？答案是一样的，岂有古时跟今时之别？没有的。这么一听，秦宣王那个防备之心就放下来。哎呀，你可以告诉我，可得文语，这个为什么我好乐国可以平治大治呢？那如果人家跟我们说，哎呀，我很喜欢去听听某某歌星的演唱会呀，某某现在什么舞蹈团啊，我们眉头就越皱了。奏到后面，你要说怎么样不对吗？修道人要寡声色之欲也，你就累死人了。所以孟子就反问齐宣王：独乐乐，与人乐乐，熟乐。你一个人喜欢听那个音乐，引以为乐，跟大家一起来共享音乐所带来的快乐。这两个相较，是一个人比较乐不可支，还是大家一起享受会觉得更好呢？王就讲，不若与人，人越多越好啊。吃东西也是这样子，很多人在抢的时候，你觉得那东西很好吃，你拿回家只有你一个人吃，你发觉它不好吃，因为没有危机的感觉，它不好吃。在人很多要抢啊，慢一步就被你吃掉了，所以那种惊恐之心会让你觉得很好吃，人的心态大概如此吧。那他又问，孟子又问，与少乐乐，与众乐乐，熟乐。你不要只跟你亲近的那几个人享受音乐觉得很快乐，你跟所有普天下一起享受，两个来相较，哪一个比较乐？它的范围越扩越大。王又回答，不若与众，人越多越好啊。于是陈请魏王元乐，
答案很符合孟夫子的一个要的答案，他就讲让我进一步为你解说为什么您皓月国家可以大治。今王鼓乐于此，你今天到外面去享乐，那一定会弹奏吗？鼓乐就是音乐声飘起的时候，仙乐飘飘，百姓闻王钟鼓之声，百姓听到王宫里飘出来阵阵的鼓乐之声，知道王在享受音乐歌舞了。所以管乐之音之后，管乐之音钟鼓声意思是一样的，就是一个乐器的演奏啊。他说举几首，然后蹴而而相告曰，每一个听到的人就跟那个没听到的人就开始有没有眉头皱起来，彼此互相转过身来告诉对方，吴王之好鼓乐，我们的国王这么喜欢音乐，那夫何使我至于此极也？怎么忍心把我摆在这么一个痛苦的境界里面？什么样的痛苦境界？父子不相见，兄弟妻子离散。他乐不起来了，他听到你的音乐他也乐不起来。那为什么会这么凄凉？因为打仗的时候会有人战死沙场，因为天灾的时候会民不聊生，所以百姓每一天都在操烦自己怎么样能够活下去，他哪有那个心情去听这个音乐？所以今王田猎于此，听音乐是在王宫里面响乐，听乐乐音飘出来，百姓有这样的一个感慨。那如果你到外面去打猎呢？田猎，凡你走过的地方叫做于此，百姓闻王车马之音，见羽毛之美，听到王您的军队您的车队走过的地方，马车的那种声音，看到那种所谓的旗帜的一个飘扬，知道你要出来寻欢作乐了。每一个看到人彼此举几手蹴而相告曰，吴王之好田猎，夫何使我至于此极也？我们的国王这么喜欢游乐，怎么就不会想想百姓的需求，把我们弄到这么辛苦？怎么辛苦？父子不相见，兄弟妻子离散。所以为什么一个听乐一个游乐会让百姓如此的痛恶疾首？因为此无他，不与民同乐也。你只有想到你的需求，你罔顾民生的一个需求，这个叫做不与民同乐。那今王鼓乐于此，然后百姓闻王钟鼓之声管乐之音，举欣欣然有喜色而相告曰，你在听音乐哦，乐音飘出来，百姓听到以后都很高兴的彼此告诉对方，吴王庶几无疾病愈，我们的国王大概没有身体生病哦，玉体没有违和哦，因为没有违和他才能够鼓乐嘛，如果生病的话他还能够演奏吗？换句话说，他是看你在享乐的时候知道你安然无恙，他就心里很高兴了。那今王田猎于此，百姓闻王车马之音，见羽毛之美，举欣欣然有喜色而相告曰，吴王庶几无疾病愈，庶几就差不多应该没有生病了，如果有生病就不能够出来游猎嘛，此无他，与民同乐也。今王与民同乐则忘矣，老百姓能够把你喜欢的把你享受的他感同身受，就表示老百姓所要的快乐已经得到满足了。那这份满足是你在这样一个分崩离析的天下里面你的施政所带来的一个好的结果，老百姓当然很注意你的安危啊。那万一不幸半途死掉了，驾鹤西归了，换了一个新的君王，他没有照你一样行仁政的时候，他安乐的生活不见了，他后面隐含的寓意就是这样子。就像我们一样嘛，找到一个好的老板，我们就希望他一直永续经营嘛。你看那个台积电那个董事长要退休，大家都很惶恐，因为翘楚嘛，中央银行的理财的那个大主管，对不对，彭先生他要退休的时候带给很多人一些惶恐，哎，
为什么做得好嘛？谁知道你后继者能不能做得这么好？他的心态是一样的。古今之人，人同此心，心同此理。你带给人家安乐，别人就希望你与世长存。十条大愿不是有哦？普贤十愿有一个请佛住世吗？就是希望佛陀永在嘛，佛陀在，修道人才有一盏明灯啊。所以第一条就这样完了，也蛮快的。所以重复也好。林慧杰讲，那这样子孟夫子都在做小抄了，走到哪里讲的道理都一样，他不是做小抄，他跟滕文公回答的就不一样了。